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用这个电脑版的剪映来制作广州塔，呃，告白视频特效的这个制作方法。你打开这个电脑版剪映，然后在这个模板你点击它，然后在上面，搜索广州塔，然后出来了，这个就是广州塔模板文字表白，你点它，然后就出来这个，这个。嗯，你如果想使用它的话，你就点击这个使用模板，然后就到这里了，到这个编辑界面了。你怎么样替换上面的文字呢？等一下，替换这个文字，你就旁边这个文本就有，你看到了吗？你选择它，你改一下下面文本就行，拉动一下，这很简单的。嗯、这个就不用我教，这很简单的。那我想说什么呢？剪映的模板，它不是很好啊。你看咱们用 AE 这个制作的，就它的这个文字是贴在物体上的。你看这个用剪映的模板，它做出来的，你看到了吗？它就来回晃。AE 是专门做这个，是 Adobe 这个家族专门做这个视频特效的一个软件啊。那个 AE 这个软件它有一个跟踪选项，它会跟踪这个物体，然后出现很多点，然后你把这个点连接起来，然后就形成了一个角度，就是这个角度这个机位就把这个物体就跟踪住了，然后你再填写你想改变的这个东西，就好像是贴合在这个物体上一样。这就是 AE 这个专业软件的这个好处啊。如果你用这个剪映的话，那就会出现现在这个，就它在晃，而且呢，它后面咱们那个用剪映更改的这个文字呢，它会后面也会这个文字也会改变成蓝色的，内容也会改变，但它这个只能改变一种，所以我不建议大家用这个剪映来做这个视频啊，不建议用。好像这个剪映这个视频好像还有权限呢，就是它不允许你太过更改啊。不管怎么说，我还是希望大家用这个 AE。AE 呢，如果你以后就是用的熟练了，就它会做出很多酷炫的这种表白方式的，就比如什么焰火之类的吧，就特别酷炫。这个也不是特别高深的技能啊，有模板就可以做啊。呃，如果你在熟悉了一段之后，你自己就可以创作模板，然后售卖模板，这也是一种刚才我这里边没有提到的一种变现方式啊。这个需要你去学习一下，就是你自己能创作一些比较酷炫的模板了，哎，你就可以赚更多的钱。然后呢，我以后也会继续分享一些可操作的这些项目，呃，就是目的是让你既能赚到一些钱，又可以学习一些知识。那么这些知识呢，不见得是多么深的知识，但是我可以给你开通一个思路，让你去用这个呃，刚开通这个点去深入的挖掘，然后你再去赚更多的钱。这就是我分享这些小项目的最终目的吧。以后我也会继续分享一些可赚钱的项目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也可以加我的微信或者去我的公众号。今天呢，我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了。那么感谢大家陪我这么长时间啊，非常感谢大家，咱们下次再见。